这无足济啦，我够少一个，这这三尾后来两百块你买无啊啦，我少一个人客多啦，即摆阁我送两百块，有人买来两百块，有可能两百块，敢阁有人买来哈？足重的呢。我买一百块。两百块敢阁有人买来？不管什么时间面。两百拢有啊吼，两百块拢有啊吼，买一千五无够哦。一百块。啊，这敢会轻松？一百块敢有人买来哈？轻松无？啊，平啊，要一百块啦吼。这一百块，敢有人要吃？有可以无？买一百块，敢有人要爱哈？我管你两尾，后来一百块，卖搁开两百，一百块有人要爱无？要吗？一百块了。这一百块，敢有人要爱哈？这有可以一百块，敢有人要爱哈？我问一下，一百块，来，大哥。哎呦，冻袂住。一百块有人要爱无？新手可有诶？一百。哎呀，你爱无？一百块，阿姨。一百块有人要爱？一百块。一百块。我春节尔无偌济啊，一百块敢够有人买来？阿姨敢无？买来啊，好。一百块敢够有人买来？哎，迄五块啊，有人无买的无哈？无买的举手一下好无？有买的，有买的免举，无买的，无买的，送你物件吃。送电话听哦。无买的送你物件吃，没有买的，没有买的，没有买的谁？上无买啦。对啊，对啊，一百块，哦，又买啊，啊，一百块方便啊，买啊，大啦，大啦，大个腿买个五十就好啦，好啦，咱这边有啊，咱们做，你差的，我你一百两百，行，一刀，哎，我问者啦。啊，无你买十三只国家，够有人要爱无？啊，这个国家无人要爱啊吼。不过伊无人要爱啊吼，啊无人要爱，咱换别项啦。安尼啦，啊无你买十三啊？都是我的，都是十三分，十三分的只。食了鸡鸡叫。来，这回鸡条食了鸡鸡叫。融合装。哦，小夜魔就在二水庄。来，这回鸡条阿姨啊，食了鸡鸡叫。你知无啦？这啦，这阿姨会几条啦，会几条啦，迄只只要杀无半条啊，你知无？你知无啦？你阿姨，他当作笑的，他只吃一粒，哎呦，你妈阿姨，两公斤的，会几条？大只会几？要出大只，迄落去找咧，阿姨好食啦吼，阿姨好食无？会嫩袂？袂嫩吼，爱臭臭袂？袂吼，你看迄拢是讲的，跟我无关系哦。哦，我是甲问，啊问伊，人家讲的话，你才要信啊？这路口吼，一块卖偌济，你去超市甲看，但是超市的包装较水，超市的包装较水啊。这两包下来，路口一块卖偌济，一块卖八十啊，两块来开百六啊。我少一个，这三块来二十四啊，两百块有人要来无？两百块有人要吃啊？花枝条，花枝，这个敢无？两百块敢无？我 UHS， 你那么早就买？哦，我是安怎啦？两百块有人要来无啦？这飞机条呢？这要想好吃呢。这飞机条两百块，这三块下来两百块，人要阿姨你卖了啦，一百块就好啦。这卖一百卖较少，这卖一百卖较少啊。你要爱无来？这个一份，一百块啦，一两三啦。好来，搁一份，一两三啦，一百啦。好来，你的一百块，一百块。来，先生。好，能够有人买无着？有人买无？一百块飞机条，花枝条一百块。飞机条，来吃。飞机条一百块，敢够人买无着的啊？飞机条有人买无着的无？一百块，这三块拢是一百来头顶端。这飞机条敢够有人买来啊？我南山的无足济啊啦，一块两块来，一百块啊，这三块来一百块。够有人买来无？飞机条真两三啦，三块一百块。你要吗？对啊，这一块两块三块好来，一百块敢够人买来？一百块花枝条一百块，飞机条一百块，飞机条一百块敢够人买来哈？花枝条，我剩最后两个人客尔，一百块还有人要的吗？来哦，花枝条一百块，咩啊？飞机条一百块敢有人买来？飞机条无人买来啊？啊，一百块敢有人买来？一百块啦吼。最后一个一百块，够人要爱哈！最后一个客人一百块。最后一个一百块，够人要爱哈！来这边，啊，背啊背啊！哦，安尼啦，我袂遮济啦！我你讲，后壁物件拢抬好诶，后壁物件你拢唔免搁家己亲手动，你讲唔免亲手搁动手啊？你听有意思无？
后壁你唔免阁动手啊啦，头前这拢爱动手的啦。哎，安怎讲遐？对无？后壁位爱动手就是啥？爱煮、爱食安尼尔啦。爱煮甲爱食安尼尔，咱讲坦白的，就是安尼啊。什么物件？花枝条。有诶。还要多少？两百。啊，对，啊，两百，有，本来卖五啊，现在卖六给你。为了你破坏了，打开了哦。那今日两百块了，三块四块来，这无块六块个钱啊，两百块了。这回机条刚够，人买无着，临时抢着的无？临时抢着刚够有哈，这三块一百块啦。够有人买来无？无人阿伯，你买无？你买无？买哦。啊，无人要爱啊吼，啊无人要爱咱坑的哦，要插伊啊啦。花枝条300，要老三吧？要老三吧。帮你留了伊嘛。先关，太贵，一时啦，难过。一过够。啊，搁有人买无着无？真正即届着真个无啊，纯只咱三啦，你咱三个尔，我要真正。飞机条。大只飞机无？诶、欸，迄种飞机恁看无啦？伊种飞机一只拢一二十斤、二三十斤迄种的啦。吓啊，伊迄领来吼，互恁看，恁嘛买袂落啦。迄一只拢五六千，要几万的。吓啊，我借一一百块，敢有人买啊？100块。啊，无啊吼。诶，真诶，一二十斤的飞机上万那困难啊！一二十斤的飞机，诶、欸，好叫人买去啊？无啦。好叫人订票。你嘛咧买的啊？吓啊，恁只拢好叫人。你冇买啊？伊咧做人啦。诶、欸，对，袂啊，即摆拢人咧做啦。你看因来拢同个到感情博到安尼无？来，我问一下啦，这叫啥？鱿鱼圈，唔免抬的，转去一只板都插着啊。鱿鱼圈，这啦，处理好的就对啦，这处理好啊，啊这还袂处理啦。这吼，我们要煮三杯，用钱的，煮三杯用钱的好食啦。嘿啊，煮面啦，凊彩后边煮啦，带你煮啦。嘿啊，无包水饺嘛好啦。嘿啊。这一包吼偌重，一公斤就对啊啦。一包吼，你去落好啊，煮较好，干那一包哦，肥料哦。一包你去煮较好安尼有无？一包准两分啦，准则两分就好，一分卖200块，一包开就开400。我招一个开300块，看有人要啊？安尼啦，200块就好啦。一包200块，我们要吃。吃较济，这两包好去啦，开400。开300，200我借一个啊，200了，阿姐啊，200块了，较紧的啦，安尼就好啊，200块啦，咩啦？你去收的啊？200块啦，要六包啊，要六包啊，哈，六包啊，像要6包，要老的头先，要老的，200块你，好来，你收的啊？帮你留啦，我存几分，稍微几分，哎呀，你变啦，安尼无啊，来无啊，没有了。无啊，要多收一包。薯条你也要？薯条你收我到，马上来拿。妹妹，无人要爱啊。马上来拿，我出来帮我帮你留。来，我问一下，这红毛莲藕人要吃，同款太好啊。哦，我专门拢上恁家平摊的啊，恁家拢全是搞平摊的，拢唔来。来，红毛莲春节南山的买啰嗦啊。这叫红毛莲，等于要哪煮只米苏汤的，煮只米苏汤的，人落口煮红毛莲米苏汤就这啦。哎，这你放心，拢无饲，养一支白棍尔，养一支白棍尔就对啊。一过了，一斤落口无偌济，无抬的哦，无抬一斤2.8、2.5啦。这两尾、这三尾下来啦，超过一斤重，我借一个啦，300唔免啦啦，2.5有人要来无？200块就好啊，我借一个人摕200块有人要来。红毛莲200块够有人要来，将一尾、两尾、三尾下来啦，我借一个啦。一人四尾哦，皮我招两个人去就好啦。一人五尾哦，去200块，有人买来卖200块。安尼啦，即六尾哦，去200块就好，200块够有人买来200块。200块，红毛莲无人要吃哦。嘿啊，这爱吃，吃了较袂拖腮咧。是，好，你等我一下。这红毛莲200块无人要吃哦，安尼啦，我招较紧的啦。红毛莲，一直讲几工啊，到遐搁咧啥物？七尾下来200块，有人要吃无？200块啦。哎好啦哦，七尾搁送你。太好啊！哟，较专心要上课，要无啦啊！我已经死我真正。你说200啊？我还够我讲。200块啦，两尾啦，这南山的无偌济，四尾五尾好来啦，六尾啦，七尾八尾好来啦，200块啦。
逐下你讲讲一支白骨，我即马是讲无人买哦啦，我气死我，两尾四尾号来了，六尾号来了，七尾八尾号去200块啦，好啦好啦，你想讲啦。我是感觉三尾会较好。好啦好啦，来你听啊，买两尾，四尾号来，六尾号来啦，我正钱啦，无啊无啊啦，八尾号来200块啦，无啊无啊啦，上个上个啦，好准啊，来收我哦，也剩一尾，剩一尾有人要爱。所以你买红马铃糕，人要吃的啊！这尾有人要爱无啦？要用卖啦，有人要爱无啦？10块有人要爱无？3块的，来，小吃3块，多不少哦。你有3块？我这样3块，3块啦，无要走啦。卖抓，就卖抓，就莫抓，就莫抓。那就可以啊，那就可以啊。就莫抓啦。不要落去，不要落去。紧的啊，紧提较向的，提较向的，手莫抓啦，遐一抓一抓就安怎啦？心情要歹哦。莫遐激动，莫遐激动。哎，遐不是伊包啦，遐是爸母啦。来，安尼啦，我搁少一个啦。阿伯啊，你讲要饲遐吼？啊，我剩这3斤，无人买啊，虾仁羹无人买啊，吼啦，剩这3斤尔啦。你放心，无可能啊！一支落啊卖80，这3支开你也是200块，有人买无？100块就好啊，我接一个啊！你啊，你100块！好，谢，牌子大条。对啊。多。我拢看一遍。怪掉啊！我都不想吃，怪你。